你就算你投进会怎么样，就是你不要你就赶快回防，是不是？像我投进我会比较亢奋嘛，我会自己会吼叫，不要在那边自爽就对了，然后自己会用一些动作啊，然后其实人家已经反快攻，我还在碰我的时候啊，最后要回防了，好厉害，你叫叫你叫啊，进啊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教练就会说，不要每次都要叫那么久，要叫一下就赶快回叫一下。他有一次被禁赛，就是因为他们在卡位啊，然后他就卡一卡，人家卡到他脸啊，然后他就直接往人家脸上打，就被禁赛了。起因是我这边啊，对，起因是你，对啊，因为就是他那他们对手就是佑铭嘛，就有一个就是防守就上来就是感觉就是要杀人这样，一直弄，一直弄啊，然后后来就跟小雅讲说，小雅他很烦。哦，你带过来，就我就把他带到霞旁边了，霞就直接就是故意把他弄，就卡他，然后就把他用倒，后来谢志伟就起来了，就两个就开始对考了，害人家，因为人家害我在旁边，我不知所措，我到底是怎么办？事情闹大，明明是他带过去给人家，他说，哎，小花你干嘛对人家这样？说好我要变定国军，不走。都变成事情闹大的感觉。哎，那有没有打过群架？群架比较少，现在有，从来没有的。现在有什么罚钱？因为现在会罚钱的，所以就比较不敢的。教练最猛的事迹是什么？就在打区运的时候啊，然后就是跟裁判用脚写塞接，滴滴出来的，没有，他是。可能真的，哎、欸，你好，然后用脚打招呼。啊！对，你们的教练在篮球界也是有名的。对，不过他现在的脾气很好，是吗？可是还是很严肃啊。你看那天我们去找你们的时候有没有？我他一进来，我不要讲话，等一下被骂。他本来今天也要来的。哎呦喂！对啊，好险没来。但通告费瞧不拢。没有啊，他在开会刚好。哦，但是像我们常常看那个什么，比如说。黑人嘛，美国那些黑人，他们灌篮啊，在一灌以后，砰，把那个把整个那个篮板都破掉。你也有过这样的？他把篮筐灌倒。哇，没有，那是刚好螺丝松掉了。我晚上就把它用手，因为想红嘛。哈哈哈哈哈！那有点危险吧？因为可能是刚好螺丝那个没有锁紧嘛。然后刚好就是灌的时候就也不知道，跑回去的时候，我一转头之后，那篮筐就这样下降了，对啊。就坏了，人家是灌水没坏啦，就后来再把它架起来，再锁紧。他是这样，整个这样一下，把它降低，这样这么狠，很经典啊，在第一季的时候。比如说像我们打就打得很兴奋啊，对不对？打啊 OK 啊，那没事撞怎么凶呢？撞凶这个是对不对？而且还被撞一个倒退流狼疮。对啊，这个为什么撞凶是怎么样一个情形发展出来？亢奋太爽了。我们球队有自己的打招呼方式。你们打招呼的是撞胸，撞胸是一般很兴奋的时候。一般，哎，我跟邱文来撞个胸来，可以了吗？一二三，还有踉跄啊！好像没撞到，有撞到吗？他有点矮，他撞到我这。邱文，你跟那个何首乌，何首乌撞撞最高啊，最高的。对，你们来何首乌跟谁撞一下？来给我们拔一下好不好？跟你吗？不要了，你们互撞，不要了，没关系的，我们试试看。正点，邱文也是运动员，一二三。那这样撞的时候，心情上会很愉快，就是整个肢体可以带动下一波的进攻吧。那你们队上打招呼的方式？哇，这个有分了啊！来两位，令赏跟何首乌来，要分。你们是怎么样的一个方式？三下还有转圈的都要，好不好？给大家知道一下，因为大家都哪一种？先基本的，预备。只要拍这个就知道是台皮的，先拍。预备，去。胸这个。对。哦，这是基本，基本秀气耶哈。接下来花式呢？比赛会比较亢奋。比赛有，比赛有很多。比赛像，他像我们撞胸的时候，像我就比较激动，像我会就是把他整个抓，用很抓起来撞。抓起来撞了，对，撞了，然后把它整个架。哦，真的，那去我要不动吗？哦，来来，预备，去。就这样子比较比较，就比较亢奋，然后就上面叫。我怎么能这样子？死啦！他跳下来，我找不到地了。撞旋风一直在那里，桥边动。那你看他这样的撞胸的时候，你会不会特别兴奋？我也会去撞。
我也撞得到，还排队撞。我们会大家都是这样，最后赢的时候大家会抱在一起，这样一直跳这样。哦，太爽。这是一种兽性的一个行为。那我们有那种进阶版哦，转圈来一个，预备，进阶版，预备，起。第二三，转圈这样，拍两下嘛。哎，我个人觉得很糗，这个我在拍，这都比较不常用了。对，这个关键的时候才可以用。哦，好，一二。哎呀，好烂，烂，真的好啊。这个不是我。好，我跟其实我不建议再用这种的，态度松散，好不好？预备，预备，比较俏皮。好，预备，起。哦，可爱可爱，对，俏皮 OK 了。可是这招不能常用哦，为什么？因为有时候我们撞胸太激烈的时候要看那时候比数。我们教练很 care 这个，就是撞什么撞？撞什么撞？撞什么撞？他不会开会啊？不然二十分的时候我们就讲好，就是说如果落后真的十五分超过以后，不要撞胸，动作不要大。眼神交汇就好了。我他有时候跟我讲啊，说你就算你投进会怎么样，就是你不要你就赶快回防，就是。像我投进我会比较亢奋嘛，我会自己会吼叫，不要在那边自爽，然后自己会用一些动作啊，然后其实人家已经反快攻，我还在。然后我的时候，他最后要回防了。然后我就讲说，你叫啊，进啊！对不起，这样就是说，不要每次都要叫那么久，要叫一下就赶快回。叫一下，你要不要叫？欢迎你们就好，因为叫比较久，叫一下就好。那你们身上会带幸运物吗？会，我不会。像我比较就是比较随性。何首乌，你是带着何首乌去吗？我会带幸运的东西啊，我还蛮迷信的。幸运，幸运带吗？对啊。哦，你这个是因为商业行为，不要看。没有没有，这个是 NBA 球员传下来，因为他们以前是带橡皮筋，比较粗的那种肉色橡皮筋。然后他们手感好的话，他会继续带着，连睡觉、洗澡都带着。但手感一不好，他拿剪刀剪掉，等于厄运也走，然后再换一条。然后后来延伸，就很多厂商觉得，因为他们也带动时尚一些流行嘛，街头文化就。那像我们看那个篮球哈，常常有最后。一球反败为胜，逆转胜，哇！我们球队被这伤害好几次。对啊，你们这是被逆转的那个经验非常的丰富，真的很多次。他们也是要问我这个问题，我说为什么总是在发生到我们台啤队啊？像冠亚军赛那个最后一场也是这样啊。对啊，我在下面我怎么样振奋要赢球啊，就看到一投出去，然后又能补进，然后整个。垮掉，整个人原本很激动、很亢奋，想说这场赢了赢了，瞬间冷却。对啊，我们几场，很多六七场了，六七场都是被人家这样。哇塞，你们还真是经验丰富哦。真的，后面呢已经在被逆转的这条路上，你们是领先的。我们整季才输十场啊，但就比例就占六场。哇塞，60%被逆转，就是最后一秒投进，你那个心情你没有办法，你知道。就是钱柜包厢都订好，然后打完取消，要狂欢了，你知道？歌单都想好了，哎，为什么这样一场球时间这么长，会打到最后会差胜负差一分？有没有研究过为什么呢？就是球赛精彩的地方。对，真的。现在实力越来越接近，你来我往，球运也很重要。对，因为这一季就是每队都提升嘛。那你们会拜拜吗？不会拜。比如说像会啊，你要会吗？还是会去拜一下，对不对？第一季是有祷告了，但后来大家觉得没什么效，不是信仰不能强求嘛？对、啊，然后但是那你们可以这样子啊，好，那个烧香的这边，祷告的这边，预备开始啊，烧香的，祷告的，因为我们其实信仰其实对每个人都很重要嘛，然后但我们有同样的信念，因为我们围圈啊，出场的围圈，然后去碰一下那拦网啊。就是要有那种向心力。